这是我新买的发带，可是我觉得它有点奇怪，我现在特别像在唱摇滚的。为什么呢？是我带没带好吗？很奇怪哎。有一丝帅气，换一种戴法。等一下，有一些许的奇怪。Not okay。我这样奇怪吗？啊！难道我要全部便宜了胡一雪？你不觉得这样有点文艺吗？其实还挺暖和的，可以包住耳朵。哎呀，但是怎么不好看呢？这你好红啊，因为我拍了哭戏。嗯，神奇，是个状。这样妆会卸得比较干净，然后口红里的那些粉底全部都不行，因为特别容易长闭口，但我不太长痘痘，就如果闭口不清理干净就会变成痘痘。Everybody's all partying. We want the stars of her ice cream. And now we're kicking up to 7. 每次错字我都想唱。哦，爱心在泡泡泡泡。哦哦哦哦。以前每次去肯德基里，他们就会放这首歌，就是小孩子要一起跳舞，然后他们就会放这首歌。嗯，完了，放嘴巴里了。洗干净了，让我洗个澡，拜拜。洗好澡，贴了面膜，现在开始读书了。我们给大家看我们一共有多少组，还好不算特别厚，就是这是我最厚的一本。然后里面就已经基本上快拍完了，就有很多被我划掉的削的草，然后最新的一本基本上还没怎么拍，这本就行，就很干净，就我这边用东西很废，就破成这样。看这个颜色，感觉回到了读书的时候。我的小抄，什么小抄？就这样，我做功课会方便一点。护肤了。
是我的宝贝。Curfews at midnight, this town will never change. People come and go, it's all the same. Speed the roads on a dark day. 二次清洁水。I never learned anybody's name. We all vowed that we wouldn't stay. Kissing signs on the floor. 水要多涂几层，然后面霜要敷厚一点。这是干皮，冬天的头发好没吹干，冬天的急救办法就是如何不干。我现在已经逐渐不干了。我明天五点就要起，那个是消黑眼圈的，我黑眼圈真的太重了。抹啥了呀？眼睛抹了，这个特别好用。我已经第二瓶，我是一个特别容易氧化的人。我化妆基本上就打完底，化完全妆之后，我的底就已经开始变黄了，真的很好用。Now we're kicking up to seventh gear. And we're breathing in the atmosphere. 每天感觉就在做实验一下，往脸上加各种的，加一点油。把这个红豆加热，热敷一下。腿很酸，站一天了，就可以敷着睡觉了。敷着睡觉，哎呀，这袜子没穿好。好了，晚安，拜拜，拜拜。